现在示范 Stage 上 AG1 的专案的操作。这边机械手臂加东西，然后这边也是。现在东西放到感测器，然后机械手臂就会去夹取物件，然后把它吸起来，放到车子里面。然后会一直重复这个动作。然后等到装满需要的东西时，就可以按下键盘上的上下左右键，控制车子到仓库里面。那我们现在让车子后退，停，转弯，前进。这样就完成了。这部影片到这边。